Hello，大家好啊！不知道大家最近怎么样呢？我呢，反正是还行。然后我刚洗完澡，对，但这两天水喝多了，导致双眼皮现在变得有点没那么双了。对，反正最近特殊时期，大家还是要多喝水，注意好身体。然后该吃药吃就吃药，然后尽量减少外出，反正注意身体。对，身体当然是一切最重要的东西。跟大家一块儿听听歌吧。换首歌听。一个人晚餐电影也不难，你的毛剃写给我的信，刚才一不小心点出去了啊。最近吃的有点多，因为想着能够增强抵抗力嘛。对，然后就长胖了一点，看起来好像。哎呀，到期末周了，对。就现在非常多的作业和事情要做，每天还挺忙的，所以说得抓紧时间吧。行，那今天先跟大家说到这儿，早点休息，晚安，拜拜，做作业去了。